Okay, so number one, hurry up or you will. 好，那么这个第一小空，其实我们说 lose, miss 和 lose 这三个小词要去辨析的话，就是先看句意说快点，不然你就什么的 train。我们说这个，如果你不快，这个车你就会错过吧。那么其实三个词当中，我们最终应该选的是错过这个词。那么这三个词里面只有 miss 才能表达错过，所以这空我答案选的是 miss 这个词。那么剩下的 lose 和 lose， 那么 lose 表示丢吧，你不能说你晚上后你车就给丢了，这车又不是你的。lose 表示松的意思，所以是这个也不是。我们说螺丝松掉了，对吧？也不能选。第二题 I'm expecting 和 waiting to receive a letter soon。那么这题也比较简单，一个是 expect， 一个是 wait。那么这次当中，我呢特别在期待收到这样一封来信。那么这里面我们一般不会说 waiting to do something。那么因此第二空应该填的是 expecting to， 因为跟 to 搭配词应该是 expect， 而 wait 这个词一般会说 wait for 吧，所以第二条空我们选的是 expecting。第三题说 you should raise 或者是 rise the picture feel interest， 说你能把那个举高一点吗 ？feel interest 再高一点。那么这两个词一个是 raise， 一个是 rise， 哪一个是表示稍微高一点的呢？那这个词大家想一想，哪个词表达往上高一点点这个词？所以最终我们应该把答案选的是 raise 这个词。raise 是把什么东西往上，那么 rise 表示升起。你比如说太阳从东边升起这个词，我们说往高举的话，不能说来你升起来，你不是太阳对吧？所以我们会选择 raise 这个词就可以了。raise 表示把什么什么抬高的意思。好，那么 for 第四小空是最容易出错题了。那么一个是 lying， 一个是 laying， 所以这个是经常让学生们特别头痛这个词。那么在表达 ing 的时候，我们说我特别喜欢躺在床上。没错 ，lay 这个词确实能表达躺在床上，但是这个词我们应该选的是 lying 这个词，因为躺这个词变成现在分词的时候应该是 lying 就可以了。因为如果写 laying 意思表示鸡生蛋的意思，说我特别喜欢在床上下蛋呱唧，所以 lay 这个词你看 lay 有放的意思，还有下蛋的意思。所以它在变成现在分词的时候，应该用 lie 这个词对吗 ？lie 这个词表达躺下的意思，而 lie 这个词在变化成现在分词的时候，不是 lieing 这个词不存在，而要把 ie 变成 y 来变成。所以这个题千万要，我标个重点符号吧。第四道题，躺下这个词是 lie 这个词，而 lay 这个词的意思是搁下去或者是下蛋的意思。5. He always beats 和 wins me at chess。这个题也是在中学当中特别爱出的一种辨析题，就这俩词都表示赢的意思，但是到底哪个是 beats me 还是 wins me 呢？其实这个题我估计会有一大批同学不会写，这个题答案应该选的是 beats。因为说在比赛上面赢的话，你如果后面跟的是 somebody 的人的话，你必须说 beat somebody。有人会觉得很怪，老师这个 beat 我记得好像是揍的意思，没错。beat 有揍别人的意思，还有打败的意思呀，所以在这里翻成打败。因为英文当规定就是你后边如果跟人物的话，必须比如说是 beat somebody， 不能说 win somebody。那 win 后面怎么办呢 ？win 后面必须跟的是一个比赛才可以。所以这一空当中答案是这么选出来的。好了，那么所以我们这几个小题答案看一下后面的红色字就是我们的这个1至5题的答案。Number 1 miss， Number 2 expecting。Number 3, raise. Number 4, lying. Number 5, beat. So number 1, hurry up or you miss the train. 2, I'm expecting to receive a letter soon. 3, you should read the picture a few inches. 4, I love lying in bed. 5, he always beats me at chess. 说快点吧，不然你就错过那个火车了。第二个，我正在期待很快收到他的来信。第三个，请你把那个照片稍微往高举一点点。第四个，我特别喜欢在床上躺着。第五个，他经常在玩国际象棋的时候赢我 beats me， 不能说他经常在玩国际象棋的时候揍我。所以说我觉得第4和第5空啊，这个翻译的时候别翻错了啊，别我就喜欢在床上下蛋，他经常在玩象棋的时候揍我，不是这意思啊。 OK， 好， next page， 我们看下一页的题目。6 to 10， 来6至10空，继续选词填空。好，大家选一下6至10题应该怎么做？我们还是给大家3分钟时间。OK， time's up。
好，我们看这题 Number 6 Are you ready？ 那么这题我们经常说 Are you ready？ 准备好了吗？那么这个如果非要插入这个词的话，应该是左边的这个词还是右边这个词呢？其实你仔细看，第一个小词是 quiet 是 quiet， 第二词是 quiet。这两词在中学当中很多学生都是容易搞混的，因为他们长得太像了。其实仔细看又不像，因为我们都知道 quiet ie 这个字母组合是表示安静的，而第二个 quiet 这个词是表示相当的。那么只有第二个小词 quiet 它才是一个副词，是它可以来修饰这个 ready 的。说你真的已经准备好了吗 ？Are you quite ready？ 所以这应该选的是 quiet。quiet 是表示相当的意思，就是你确定你真的准备好了吗 ？7 I dislike getting up early, but I eat now。说我以前特别不喜欢起早，但是现在我都已经什么呀？已经把它习惯吧。那么这里面表达习惯的词其实不难选，因为只有一个词可以表达习惯，就是 be used to。那么所以这里面应该选的是 be used to， 选的是这个词，因为 use 这个词压根就不存在吧，对不对？好 ，8。People often come into our garden and 什么 flowers？ 说人们总爱来我们花园，然后摘花吧。那么摘花这个摘字到底是 pick 还是 cut？ 其实我们前面讲过这个 cut 什么意思？是砍的意思吧，对不对？所以这里面我们当然选的是 pick。我觉得这个词比较简单吧 ，pick flowers 摘花。那么9，Whenever I buy anything new, my father always asks me 的说不论什么时候我只要买了新东西，我爸都会问我这什么呀？有 value， 有 cost， 还有 price。你说呢？当你买完东西之后，父母爱问什么？这东西多少钱啊？问什么呀？问价格了。所以这三个词哪个词表达价格呢？我们前面我记得大家辨析过哈 ，value 是表达什么意思啊？价值的意思。cost 是表示花费，而只有 price 是表示价格。所以这个题我觉得不难选呀。按照字面意思也知道这个题应该是在考察 price。就是说，不论任何时候，我只要买了什么新东西，我爸妈都会先问我这个东西多少钱，价格 price。10 That house 什么 a fortune to build。我们这个题我记得前面还讲过，好像是在讲那个trouble with the Hubble 天文望远镜哈勃望远镜的那个困惑里面讲这词吧。所以这个词我觉得说那个房子。真是花了很多钱才造出来的。那么这个词当然选的是 cost， 因为我们刚跟上面一样，这仨词当中 cost 这个词 cost a fortune to build 表示花费了巨资建造的意思，只能用 cost a fortune to do something。好，那我们的6至10题答案就呈现完毕了。好，第6题答案选的是 quite， 第7题是 am used to， 第8题是 pick， 第9题是 price， 第10题是 cost。所以第6题 number 6。Are you quite ready？ 你真的准备好了吗 ？Number 7 I just like getting up early, but I'm used to it now。 我以前特别讨厌起早，但现在我已经习惯了。8 People often come into the garden and pick flowers。 人们总喜欢来我们花园摘花。9 Whenever I buy anything new, my father always asks me the price。 无论何时我买了新东西，我爸爸都会问我这个东西多少钱。The house cost a fortune to build。 那座房子是花巨资建造的。好 ，11 to 15， 我们看下页的11至15题。好，给大家3分钟时间来自己来选词填空。OK，time's up。Number 11 I 什么 your advice， 又是这仨词儿。那么我觉得这题不能说我价格你的建议，也不能说我花费你们，应该说 I value。 那么因为 value 这个词的动词意思是表示什么意思啊？我很尊重，我很看重你，所以这个题应该显示 I value your advice a great deal， 说我非常非常赞同，或者我非常非常珍惜你的这个建议。12 The oil level in the engine must be， 说这个发动机里面这个油的油位，对吧 ？The oil level， 我们说这个得放些油位嘛，那个位置必须被 checked 还是 controlled？ 那么 check 是表示检查 ，control 是控制。那么这题按照意思讲的话，你应该没事去检查吧，不能说去控制吧？你又不是机器人，所以这里面是 checked，must be checked， 应该被检测的意思。13 I could not
his offer。那么 offer 表示他的一些帮助或者他的一些请求，说我实在不能什么他的帮助呢？他是 accept 还是 agree？agree 是表示同意，这个是接受。我们一般说别人的帮助什么的，应该是接受吧，不能说同意帮助吧。所以这里面是我们经常会搭配 accept 接受这个词用法。所以接受和 agree 一般是表示同意某人的观点，而 accept 表示接受某人的一些请柬啦，接受某人的帮助。14 Who is going through？ 一个是 dress， 一个 dress up。这个题我们前面讲过，就是那个 Jumbo vs Police， 还记得吗？小象对警察，你只要学了课都知道这个题来选吗？肯定是 dress up as 吧，装扮成，肯定不是 dress 了，因为 dress 表示穿裙子的意思。How many hours a day do you？ 来，这个题一个是 TISE， 一个 TICE， 这个在英文当中，尤其是英式英文有差别，就是以 s 结尾的才是动词，然后以 c 结尾是名词。但这里边，我个人认为这个题其实选 TISE 也正确。那么这里面是 How many hours a day do you practice？ 这个题我们这个新文件里面会清的答案是 TISE practice。因为现在目前国际上都会把这个 practice 变成 TICE 了，这个。好，11说题答案。I value your advice a great deal。我呢非常尊重你的这个建议。The oil level in the engine must be checked。发动机当中油位必须要被检查。I couldn't accept his offer。我实在不能接受他的要求。Who is going to dress up as Father Christmas？ 谁要打算装扮成圣诞老人呢 ？How many hours a day do you practice？你一天要练习多少小时啊 ？Practice。好了 ，Part 15 to 20。好，最后的15到20题来，16到20题来做一下。OK，time's up。那么 15 we were， 那么这题其实前面讲过吧，就是那个She was not amused， 她并不觉得好笑吧？那么这题我觉得上集讲过，因为我们从来不会搭配 be enjoyed 吧，我们一定会 be amused， 就是她被她的故事给逗乐了，我们被她的故事逗乐了。She 什么的 clothes on the line， 她把衣服搭在这个晾衣绳上面的嘛，晾这个词，挂这个词，记住了，一定会先排的这个词，压根儿就不存在这个单词，因为我们学过这个悬挂这词是 hang。原型 hang， 它的过去式和过去分词都是 hung。hand on time。18 The train arrived 什么 as usual。那么这当中说这个火车呢像往常一样什么了？那么这题其实我这儿给打出了一个意思，那么来区分 late 和 lately。如果你想表达说这个火车跟往常又晚点了，那么晚这个词千万记住了。Lately 根本就没有晚的意思，因为 lately 是最近的，所以这题我们选的是 late， 说这个火车像往常一样又晚点了，因为 late 我们前面讲过，它既是形容词，也是副词哦。好 ，19 He has been working through， 他工作非常努力，和18题一样，也是一个形容词副词的同义词，叫做什么呀 ？hard， 因为它也是既是形也是副，我们叫形副同形词。千万别写 hardly， 因为 hardly 是什么意思啊？是几乎不的意思。He was 什么 ran over by a car， 他差点被车给碾过去吧，差点被车撞了吧。He was， 那么应该差点这个词，所以这个题差一点点应该是 nearly， 就是几乎差点的意思。而 near 这次意思表示是接近的意思吧，所以这个题我们不能选 near， 要选的是 nearly。好了，最后的5小题。We were amused by his stories。我们都被他的故事给逗乐了 ，amused。She hung the clothes on the line。她把衣服晾在了晾衣绳上边。The train arrived late as usual。火车跟往常一样又晚点了。He is working too hard。他最近一直工作非常努力，你不能写 hardly 啊，他最近一直工作不努力对吧？或者他最近一直不工作。20 He was nearly run over by car。他差一点被车给撞。OK，that's it。好了，那这是我们最后带来的今天本课的几个难点部分，那我们今天的这个72课就到此结束了。大家把71、72，就是从70个往后的课文都一定要好好的，至少要隔一天看一下，至少看2遍以上，因为内容量比较大，信息量很多很多。好吧，好，各位同学，我们下一次再见，拜拜。